什么东西那边滴滴响呢？他们都讲不是很好吃啦。几百块的东西可以耐5、6年，我觉得已经是很划算了啦。所以我觉得是续保险接下来最重要的一个配置了。OK， 今天要带大家巴列我的甘蹦啊，不是因为有什么过年特备节目，今天是要回甘蹦帮我爸爸的车做一点小升级。既然是要巴列甘蹦嘛，就顺便带买煎面一起巴列甘蹦。刚刚我们已经吃了一个号称是宇宙级的干捞面，宇宙最好吃干捞面。这个就是带有 Rider ATH 童年滤镜的干捞面，可是我带过几个朋友来吃，他们都讲不是很好吃啦。现在就让我们的煎面来 review 一下，捞一口锅送的面先啊。可以，没有到不好吃啦。它这个面是没有什么那个碱水味。Later， 好不好吃呢？我们看这个碗就知道这个东西 O 不 OK 了。你看我的加面呢，哇，也是吃到碗，用一个表情来表示这个面可不可以。其实我甘蹦不是在马赛这边，是在 Gekseng。等下你们就可以看到 Gekseng 长怎么样了。Let's go。这个就是 Gekseng， 这个就是我的甘蹦。你现在看到的这些马路嘞，有柏油的，以前直接是非铺装路面了，就是石头路，而且是红石头，罗里经过啊，车经过啊，是尘土飞扬啊，很够力的哇！但是你看现在已经是very good。小时候在这边长大很爽了，因为是 estate 嘛，所以没有 license 不要紧，12、13岁我们就驾摩托乱飞了。啊，这个真的是巴列甘蹦了啊！身边这一台呢，就是我老爸的 Perodua Beza， 这一台 Beza 好像也上过我们的频道的啊。对，之前我们帮这辆 Beza 换轮胎，那这一次是要来换它的行车记录器。之前也是用70迈的行车记录器，可是这个70迈的行车记录器呢，是从我爸爸的上一辆车搬过来这辆 Beza 的。上一辆车是一辆 Myvi Lagi Best 啦，然后在那辆车上面用了几年，现在这辆 Beza 已经3年了，所以也用了应该有5、6年了啊。这个行车记录器，所以它开始有一点毛病，就是它还是可以录，可是它录制不久，它可能就会自动关机。当然5、6年了，一个几百块的东西可以耐5、6年，我觉得已经是很划算了啦，至少它可以保障我们的行车安全啊。那这个甘蹦呢，你们可以看到以前我就是在这里长大的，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墙壁，这个有防蚊网的百叶窗，这个很复古。现在就是要来 DIY upgrade 一下我爸爸的车的这个行车记录器。那首先当然是要把旧的行车记录器卸下来啦。旧的行车记录器是单摄镜头的，以前70迈的产品很多都是单镜头啦，现在都已经换上了双镜头。这个是叫 70 迈 Dashcam Lite 2， 哇！我甚至讲不出它的型号，反正它就是一个很旧的东西了。OK， 我们会把这些旧的东西拆掉，跟它安装上一套新的。这一次的安装方式有点特别哦，我们会从 ODV2 的地方拿电，而不是从点烟头拿电。因为如果从点烟头12V 拿电的话，可能你要充手机的话，你就需要再转接一个 adapter， 你才有足够多的插座 USB 的那个 Type A 或者 Type C 的插头来充电。那如果我们从 ODV2 拿电的话呢，就可以直接 skip 掉这个12V 可以继续用来充你的手机、充你的平板。那么所谓的 ODV2 我们也要用70迈的啦，这个就是70迈为我们准备的 ODV2 的这个取电器，可以直接 plug and play 插下去你的 ODV2 的位置，然后再用这个 Type C 的地方接上你的新的行车记录器，就 set 了。安装过程稍微繁琐，所以我会用快转的方式来安装啦。那我们过后再来看一下今天安装这个属于比较中阶等级的行车记录器所拍摄出来的效果是怎么样的啦。Let's go。OK， 一般上呢，我自己安装行车记录器啊，我喜欢就是当电源接好了过后，先让它启动一下，就是要确保这个行车记录器啊，供电正常，它是会 work 的。
啊，行车记录器被点亮了过后呢，可能你可以做一系列的设置啊，设置日期啊。OK， 搞定。我们跟官方购买呢，就会同时可以买得到他们的官方的70迈的 memory card， 这个真的很重要哦，因为有些人贪小便宜啊，买那些品质没有这样好的 memory card 的话，它会导入不进，它的拍摄的这个容量可能会比较大，它的写入速度不够快的话呢，就会出问题了。通电了吗？有荧幕了，里面的设置日期那些都好了过后，我们再来放在这里看一下我们要拍摄的角度对不对？角度 OK 的话，我们才看准 OK 这个位置，等下我们再把它粘上去。粘好了过后，70迈的产品很贴心啊，你看到吗？它还是可以调整角度的。我要它拍高一点、拍低一点都 OK。好像我平时喜欢拍到一点车身，我就让它拍到一点车身这样子。Dashboard 啊 ，bonnet 拍到一点点，才有这个距离感啦。OK， 现在就是要来进行繁琐的收这个 wiring 啊。收 wiring 是比较无聊一点点的。什么东西那边滴滴响呢？耶！我们现在在拆这个旧的 wiring。这个就是 Beza 的 A 柱，就这样拆掉了。除了拆 wiring， 等下我们还会接一个 wiring 去它的后面，就是让它安装车尾的行车记录器。因为之前的老款的只可以拍摄前面嘛，现在是 Dual Channel 可以拍摄前面还有后面，而且还是一个1440p。真高清的镜头哦，所以我觉得这个高清清晰度越高，就可以确保你拍摄下来的画面细节更多，也可以讲是提升这个安全性啦。如果有发生什么意外之类的，都可以保证你的画面是够清晰的，而且还有 HDR 功能。你不管是逆光啊，还是你突然进了一个隧道出来啊，它都不会那个画面一下子过曝还是过暗，它都会有那个他们自家研发的演算法哦，再加上他们的硬件 HDR 处理器，最有效的保留最好的画面。所以我觉得这一切东西啊，70迈它就是这样，它给到我很有信心啊。OK， 经过大概半个小时到45分钟这样子了，我们已经把这个全新的70迈 A410啊双摄高清镜头的行车记录器安装上我老爸的这一台 Perodua Beza 了啦。最主要还是我们家人在外面开车，我们也是会担心嘛，对不对？所以如果是有什么不好的事情发生的话，至少我们还会有留下证据。所以我觉得行车记录器是续保险接下来最重要的一个配置了，而且这一台 A410它不是一个很贵的东西，非常便宜。大家可以在我的影片的左下角这边找到一个小框框哦，点击进去，你们就可以直接去到70迈在马来西亚的官方网店上面查看价钱了，真的是不会贵。而且身为一个 YouTube Shopping Star 呢，只要点击这里进去购买的话，还可以用我们的 voucher 来回扣，真的是很划算，很划算。所以我觉得，如果你们家里人有开车，如果他们对这种安全意识的东西还不够了解或者不够重视的话，我觉得送你家里人这个东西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礼物啦。那现在安装好了这个来自70迈的 A410，我非常期待看到等下它所拍摄下来的一些画面、一些画质，包括白天的啦、晚上的啦。它的镜头呢是 f1.55 的超广角光圈哦，而且还搭载硬件级别的 HDR 功能。所拍摄下来的画面呢是由他们独创的 MyColor Vivid Plus Solution， 画面更加生动、更加高清。晚上的话呢，还有他们独家首创的70迈 Night O Vision， 夜间拍摄的清晰度真的是没话说啦。这一个行车记录器还有一个功能，就是你可以通过你的手机用 WiFi 跟它做连接哦。当如果有发生什么紧急意外事故的话，或者你拍到什么特别的东西，你想要把画面保存下来，你可以用手机的70迈的 Apps 来把刚刚拍到的画面拿到你的手机里面，而且一切都是通过 WiFi， 是不需要接 wire 的。
这一点真的太方便了。你不要看这台 A410价钱那么便宜哦，它其实也是有包含非常完整的安全系统，包括有紧急录制功能啊，是带缓冲的哦，也就是讲可能发生意外了过后，前后它都会保留下来，而不会讲可能刚好那个是每一个小段落的中间，然后就会中间那一段刚好没有掉。我确实是在网络上有看到这种事情，包括它的24小时停车监控啊 ，G sensor 的这个碰撞感应啦、延时摄影等等这些安全系数的东西都有兼顾到非常好，所以不要单单看到它的价钱你就以为啊这个东西应该是很低配啊，其实我觉得真的很不错。安装方式大家都看到了啦，就像刚才我的安装方式非常简单，用这个 ODB2 啊是更加简单，也可以在汽车卖的官方网店找到他们的这个 ODB2 的小配件哦，也不会贵的，我全部都会放在这个影片的左下角，如果找不到的话，你按暂停它就会跑出来了。那经过我们今天看了那么多安装过程啊，还有包括它的整个实际所拍摄下来的效果呢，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的效果，你们觉得怎么样？我个人觉得性价比真的是很高啦，所以感兴趣的朋友们不要错过这一台来自70迈的 A410 高清级别的 Dashcam。OK， 今天这一部影片大概就先讲到这里，喜欢我们的影片啊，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小铃铛要跟它嘟下去。我是阿豪 ATH， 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Goodbye， 祝大家开车出入平安。We ain't no clowns, but we're alive, we hold it down. Real test drives, real reviews, no factory scripts, we speak the truth. From Sapine to the streets, push it to the edge. Feel the G-force balance on the razor's edge. Don't talk to me.